刚刚我打电话，整口啊！就为了叫我出来吃饭啊！我净他妈扯犊子！真的，你打得上啊？不看，那不骗小孩吗？在这儿，谁骗你了？真的？咱俩就1个礼拜没见，你告诉我你结婚没？啊？那咱现在这岁数遇到合适的，那不就是很快吗？那你也抓点紧吧，这老大不小的了都。管我干啥呀？人结婚了，我对结婚没啥兴趣。哎，说不定你到现场，你看我结婚那个氛围，干啥呀？你也想结了？你咋那么大魅力呀？吃点吧，给你拿一个。我不吃。那喝点儿。喝点。新婚快乐Thank you。其实从小到大，我玩这所有哥们儿里，我最不放心你。但是，我看到你现在过得这么幸福，心里挺开心。好哥们儿，哎，你别自己喝呀。你婚礼那天我有事儿啊，但是礼仪我肯定到啊。我还没说哪天结婚你就有事儿啊？哎呀，我每天都有事儿。这不让停车啊？你哭了？没有啊，你过来干啥呀？你赶紧回家呀，因为你媳妇给你打电话了。你打个看看。不看。看一眼，快点的。你有毛病啊！这有啥可看的？虎子。他结婚，让我给你送请帖。咱俩谁多钱合适啊？不是，他结婚，你大半夜。哎呀，好，我这不合计研究研究吗？咱俩随多钱吗？那你该随多少就随多少呗。我都想好了，咱俩到时候一起去，完了到现场呢，我就说咱俩在一起了，到时候就随一份就行。谁跟你在一起随一份儿？谁给你随一份儿？你吗？咱俩吗？咱俩俩手搭一手吗？